它是第一剂是6月22号接种，那第二剂是9月29号哈。那年龄是89岁的男性啊。那接种后这个他其实接种后有嗜睡、腹泻跟食欲不振的一个现象哈。那10月4号，因为咳嗽厉害、剧烈呕吐哦，那到院前死亡。那这个个案事实上是有糖尿病失智症的病史，也长期卧床哈。那目前有关司法相验的死亡原因是这个心肺衰竭，还有糖尿病跟失智症的部分哈。那就是有关他到底为什么咳嗽，是不是有其他的一个病症？那当然是还需要再进一步了解。